这个男人拼命想让织女上大学，只因这是老母亲临终前最后的愿望。只要瑶瑶把大学考上，也真是行了。读书真的能走出大山改变命运吗？这是一部令人心酸的纪录片，我属学生看完后发誓一定要好好学习。故事发生在甘肃会宁的一个小山村，杨洋的祖祖辈辈都在这片黄土高原里靠土地谋生。现如今他顺利升入高三，来到了人生中最重要的分水岭。杨洋刚出生十天，父母就因病去世，年迈的奶奶和二叔就成了他生命里最亲的家人。这么多年，叔叔就像父亲一样，给予了杨洋最无私的父爱。从这高三念了3年进入这个大学馆，咱们这个责任就完成了。爱情能对付出哎父母，能对付出爱哥，这是我的责任。二叔上有年迈的母亲，下有四个需要供养的孩子，为了生存他只能咬牙扛起了家庭的重担。每次给杨洋筹学费，叔叔都暗暗地对自己没有文化挣不到钱心有不甘。可即便这样，他还是用一筐筐土豆供织女读到了高三，因为他心里清楚，杨洋是全家最有希望考上大学走出大山改变命运的人。奶奶如今年迈多病，他最后的愿望也是想看到孙女考上大学。这块土把大学考上，我要给真心了。好在杨洋十分争气，没有辜负家人的期望，他在高三这一年顺利考上了会宁一中的红志班。按照往年的升学率，相当于半只脚已经踏进了重点大学的校门，但他依旧没有松懈。月考成绩下来，叔叔站在学校的光荣榜前，目不转睛地搜寻着。当看到刘洋洋这个名字出现在全级前50的位置，这个饱经风霜的农民脸上顿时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拎着布包走在校园里，叔叔都觉得自己脸上有光。叔侄二人见面，洋洋亲切地叫了声爸爸，在他心中早已把这个男人当成了自己的亲生父亲。午饭时，叔叔问洋洋还有没有生活费，洋洋也很懂事，他表示自己平时除了一些复习资料几乎不怎么用钱，不过叔叔临走时还是留下了一笔生活费。然而即便是这样，叔叔肩上的压力依然还很重。女孩害怕自己考上大学，因为她清楚自己家根本负担不起上大学的费用。很多人都说自己根本考不上985211，那高考的意义又是什么？这部纪录片可能就是最好的答案。这个穷苦的家庭甚至只有读书才能改变命运。年迈的奶奶临终前唯一的愿望就是看着孙女上大学。现如今杨洋已经考进了升学率高达90%的重点班，半只脚踏进大学校门。可他们别说是学费，就连上大学后一年10000块钱的生活费都凑不出来。为了筹钱，叔叔打电话借遍了所有的亲戚，可在这片贫瘠的土地上温饱都成问题，又有谁家能拿出多余的钱来帮助别人？杨洋的父母去世后，叔叔婶婶就成了他真正的父母。杨洋心里感激他们，但正因如此，随着高考日期的逼近，这个小姑娘心里也越来越紧张。她不担心会落榜，只担心叔叔为了筹集学费累垮自己的身体。杨洋的班主任首先发现了这点，他说自己高一高二时只觉得杨洋品学兼优，根本看不出他生活在一个特殊的家庭。直到升入高三，杨洋的心理波动越来越大，学习成绩也有明显的起伏。这时他才明白，这个看似不起眼的女孩实际上几乎承受了祖孙几代人的期望。于是他在班会课上当着全班同学的面举了很多例子，向杨洋说明了这个看似浅显的道理：读书不一定能为你塑造人生，却一定能让你走出这座大山。有了老师的鼓励，杨洋也振作起来，努力复习功课。他主动找到学校里的心理老师沟通，调整好心态应对两个月后的高考。这不仅是为了自己，更是为了一直在身边默默付出的叔叔和奶奶。在高三年级举办的成人仪式上，杨洋说出了一直埋藏在自己内心深处的心里话：我真的很爱我奶奶，我希望她可以陪我走得很远很远，可以跟我走很远很远。好像祖孙之间心有灵犀，远在十几公里外的奶奶内心似乎也感受到了触动。奶奶目送孙女走出大山，只是她还不知道这就是他们祖孙的最后一面。奶奶在护着我，就算是奶奶在心疼疼我。为了改变全家的命运，杨洋在学校里拼命学习，只为能考上大学走出这座大山。另一边，叔叔也为了给他凑学费，卖掉了家里所有的存粮。本来他想等土豆的行情好些再卖，可高考脚步的不断逼近让他没有太多考虑的时间。然而即便这么多土豆也才卖了不到5000块钱。为了筹钱，一向不喜欢求人的叔叔不得已找到了村长，想申请一份贫困助学的名额。村长表示他
很清楚杨洋一家的困难，只是全村2000多人每家每户都不容易，所以杨洋的助学金他也无能为力。眼看这条路行不通，叔叔一咬牙，把还没长大的几只小羊羔拉去集市上卖了。对方看出他现在急用钱，不要命似的往下压价，但即便如此，叔叔也没办法，谁让他现在确实需要用钱，卖掉了羊羔，他只好又来到白银市找到杨洋的五姑。五姑一家是他们兄妹几人中过得最好的，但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如果放到往常，五姑能为杨洋出5000左右的学费，可现如今为了给两个孩子买房结婚，他已经花光了家里所有的积蓄，目前的情况只能给1000。不过五姑也表示，以后等杨洋上了大学，他可以给孩子买新手机和新衣服，平时也可以打一些生活费，只是这次突然要这么多学费他也拿不出，最后叔叔走投无路，只好来到银行申请贷款。这个降薪员是人群的这个薪水情况，这就是短缺尽量短的，这就是这个的之前就是个这。本以为家庭条件困难的农民没办法申请，没想到银行经理亲自来到家里评估财政状况，最终批准下来了10000多块钱。一个月后高考成绩出来，刘洋洋虽然没有考上他理想中的中国人民大学，不过也是一所重点的师范类院校。考虑到家里的经济条件，杨洋不准备继续复习，再加上师范学校的学费相对比较低，并且很容易获得额外补助。更令人欣慰的是，学校还给杨洋提供了9000元的助学金，无疑是给这个家庭缓了一大口气。叔叔请来了亲朋好友一起到家里庆祝，奶奶也为孙女感到高兴。开学时，奶奶把杨洋送到了村口，目送他离开了这片他们祖辈生活的黄土高原。杨洋保证一放假就立刻回来看望奶奶，只可惜奶奶却没能等到那一天。在杨洋离开后的2个月，这个最疼他的奶奶就因病离开了人世。2015年高考这部纪录片播出后就引发了全网热议，甚至外国网友看完后也评论，当人们抱怨这个游戏规则太过粗暴的时候，我却为有这么一个游戏规则而喝彩。读书有用吗？这个话题从古至今一直都有人在讨论，即便四大名著中出口成诗的《红楼梦》也不乏对当时书呆子的讥讽。事实上，对纪录片里的这些孩子们来说，读书明理固然是很重要的，但更重要的还是用读书来走出大山，脱离贫困，拓展视野，并且用知识来改变命运。